我们看啊，来看那个整数的一个性质，就是所谓的离散性啊。整数有个特性啊，就两个不同的整数，它们之间的距离呢最少是一啊。好，因为我们知道整数是1、2、3、4嘛，那1、2、3、4、5这种的。好，那在数线上的话哈，它们之间的距离，好，这负1、负2、负3嘛。它们之间的距离呢，至少是一啊。如果两个数不一样的时候，它们之间的数至少是一。那这是所谓的那个离散性。离散性的意思就相对的，就是它不是连续的，不是连起来，具有什么呢？具有连续性，或者是说是疏疏的，它也不具有稠密性，疏疏的了，疏疏散散的，那这个我们称为离散性。就是说，任意两个整数，它的距离呢，一定大于某一个数，某一个固定的数，那这种我们就具有离散性。那整数的话呢，它两个数之间必定呢大于等于1啊，那我们就称为整数它具有离散性。那这有什么应用呢？我们来看例题3。他说 A、B 这三个数是整数了，而且这个符号叫且。我们没有时间的话呢，讲逻辑符号，所以我们一边讲例子，一边介绍呢逻辑符号，介绍逻辑跟几何符号。这个意思这个符号叫做且，然后满足这个方程式 A、B、C 满足这个方程式。好，那我们注意看这右边的话只有2嘛，然后这边的话这个因为它那个如果 A 不等于4的话，它的距离至少是1嘛。那既然至少是1的话，所以这一项就至少是3了，不可能等于2，所以必须这一项一定要等于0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东西它是大于等于多少？大于等于0的。至少是1嘛。这个的话它也是大于等于0的。如果呢它不等于0的话，那至少是1。那至少是1这一项至少是4了，不可能等于2。所以变成什么呢？变成什么结果？变成说这一项它一定要等于0，这一项也一定要等于0。这两个等于0的结果就是说这一项它要等于2。所以我们就得出呢这个方程式来。什么方程式呢？就 A 减4必然等于0，B 加2呢必然等于0，而且C 减1，然后取决的值，因为这出来是取决的值，这样的这要等于2。这开根号出来是取决的值。好，那我们就知道A 的话等于多少呢？等于4。B 的话等于负2。这取决的值C 减1呢等于是正负号，正负2。C 减1有可能是正2，C 减1也有可能负2。正2跟负2带进去，无论是负2或正2嘛，平方以后都是4开根号以后一定等于2。好，那这 B 减 C C 减1，C 减1等于正负2嘛，那我就知道呢 C 等于多少？1加减2。那1加减2的话，两种可能嘛，一种是3，一种是负1啊。所以 B 的话等于多少呢？等于3或者是负1。好，那我现在把它加起来。这是 C 啊，写错了。加起来 A 加 B 加 C， 也有两种可能，A 加 B 加 C 嘛。这加起来是7减2是吧？7减2是5嘛，或者是 A 加 B 加 C，4减3是1，所以是5或者是1。